你有自己业吗？没有。真的？那你告诉我现在几条线，请坐。两条线。你真的没有自己业？他们真的没有自己业？没有。啊，所以你们两个都现在才知道两条线如何？就开心。不要需要我借你卫生纸，不会不会。来，恭喜，先生，你帮我拿着一下哈。摔大把，假定小心。我们换一个胚胎嘛，对不对？对来三，哎，我十一天前跟你一起拉的，十一天之后我们一样做到一次成功，没有辜负你的期待。对，这么严，怎么知道我们验的？他看你的抖音。哦，抖音，好，恭喜啦！那你们两个结婚多久了？七年。七年来都没有怀孕过？没有。没有。半次都没有？没有。啊，结婚之前有在一起吗？有。有避孕吧？没有。那。结婚前这样加起来有没有十年？快十年都没有一次成，所以这一次验放是你们两个交往十年，我第一次两条线，我那应该很震撼，很感动才对。那你为什么不愿意一下？可是我就是胚胎那天，我跟你讲说这个胚胎很好，一定会怀孕啊，而且我们验一定，我们验最大的。最病人最欣赏我们的就是，我们都希望一次，因为这个过程哈，太太的部分是最辛苦了，压力。这大概是这两条棒，大概是博恩妇产科送你这个农历过年最好的压岁，人家是压岁钱，我说压岁钱一块钱。哎，我们那时候赌的时候说你还人家还我两块钱呢。